刘云平竟然还与侯耀华一起吐槽过郭德纲。大伙完了，这一会儿非得烧不可。就是不至于，这火着不起来啊！一会儿干他人模狗样出来了。什么词儿啊？穿着西服，系着领带，大伙说德纲你可真是，那你是不是那么瘪着烂呗？那待会儿要有采访的，你们谁发言？07年春节演出上，刘云平搭档侯耀华说了这段话。从调侃内容来看，当时双方的关系非常好。其实这也不是德云社第一次和侯耀华同台了。早在德云社10周年庆时，侯耀华就曾作为主持人当场祝贺。演出结束后，郭德纲还和二大爷拥抱了一下，丝毫没有现在的剑拔弩张感。不仅如此，郭德纲还和侯耀华出演过同一部电视剧，并在里面饰演父子关系。爸爸，您看这主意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馊，实在是馊。来，要饭的来了啊！别让进来啊！这父慈子孝的一幕，谁能想到仅仅几年之后，两人就闹得水火不容。要说当时郭德纲和侯耀华关系有多好，老汪都忍不住在直播中吐槽：那侯耀华捧郭德纲的时候，好的那把我欺负的，在侯耀文的灵堂，我进去当磕4个头，侯耀华的旁边来句什么？哟。你来了，说明你还认识这家人呢。老王本来好心送二叔最后一程，没想到刚进门就遭到侯耀华一顿数落，气得老王指着侯耀文的遗像就说：“三叔，你看你喜欢，立马把他带走。”一番嘴炮后，两人更是差点打起来。既然侯耀文去世时两人还没有闹掰，那为何仅过去了1夜，侯耀华就宣布与郭德纲开战呢？有人认为是遗产问题，毕竟再好的关系，在利益面前都不值一提。其实不仅如此，侯耀华之所以看不上郭德纲，最主要是争夺控制权的问题。跟你们听到的什么为了遗产一毛钱关系都没有，真正的决裂分手是侯月文火化后的第3天，在玫瑰园那天开始。首先是侯门内部，按理说侯耀文去世之后，侯氏相声的大旗应该由侯耀文大帝在扛起，但是侯耀华想分一杯羹。其次就是德云社的掌握权，当时德云社已经发展壮大，掌握它势必会名利双收，但在郭德纲看来，德云社是他一手创建的，自然不会平白交到别人手里，于是两人彻底闹掰。郭德纲与常宝华闹掰，竟然是因为侯耀华，他一直呢把我们这传统相声啊，不说全部吧，应该说基本上都拿到手了。您再跟我说说，哪一位是像郭德纲这样的这么虔诚这个传统啊？常宝华早期有多挺郭德纲，采访中毫不避讳地表示对郭德纲的喜爱之情，而他也是郭德纲被同行打压之际第一个站出来支持郭德纲的人。后来郭德纲也牢记这份恩情，和常宝华一直保持着紧密互动。每年德云社庆典上，常宝华都会到场，亲切程度不亚于石富宽先生。后来郭德纲担任节目主持人，就专门邀请了常宝华和他的孙子常远前来做客。老先生你们都认识哈，旁边还坐着一个美男子呢，都认识他吗？认识。哎，常远，常宝华先生的长孙。郭德纲和常家关系好，不仅是因为常宝华当年的维护之情，还因为常家三爷常宝峰是郭德纲的启蒙老师。这个其实我说相声跟常家有关系。我小的时候开蒙呢，是常家九爷给我开的蒙，这是四爷啊。我小的时候最开始常九爷常宝峰给我开的蒙，后来也有幸呢，常三爷常宝霆先生也给我说过活。然而常宝华收侯耀华为徒后，一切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常宝华不仅不再为郭德纲站台，还宣称某些人的相声只知道瞎叫唤，根本就不是传统相声。不仅如此，郭麒麟录制节目时得知常宝华来到了后台，结束后立马一路小跑前去向常宝华问好。然而常宝华听到他喊自己老祖，不仅不高兴，还摆出一副老艺术家的姿态，说郭德纲喊自己师爷都掉背。不怪对老前辈一向谦卑有礼的郭德纲都忍不住编段子砸挂。4个说相声对着骂街，你把那3个人熬死了，你就是艺术家。是啊，还能这么解释呢？25死一个，31撞死一个，40又死一个，就剩你连人话都不会说。你要能活到90，你就是艺术家。怎么呢？你有话语权，那仨天大能耐在盒里边了。郭德纲虽然没有指名道姓，但90多岁仍在世的相声演员只有常宝华一个。有人可能会问，常宝华为何要为了侯耀华与郭德纲闹掰呢？这就要从侯常两家的关系说起了。因为同为相声世家，常家和侯家的来往一直很密切。侯耀华、侯耀文兄弟俩更是常宝华看着长大的。因为双方感情很深，再加上常宝华没能如愿收侯耀文为徒，所以对于侯耀华，常宝华有些偏爱。毕竟连牛群他都毫不犹豫地踢了下去。谁说郭德纲的相声登不上台面？今天呢，崔老师受托为我们北京德云社带来了一件礼物，是什么礼物呢？有请崔老师。著名相声表演艺术家马季先生
对郭德纲和他的德云社火爆京城感到非常高兴。他应邀写了德云社3个字。2005年德云社演出中，相声评论家崔琦突然带着马季的蹄子现身，这让郭德纲既惊喜又感动。得到了马季的认可，就等于他的相声还是有意义的。拿着蹄子的郭德纲不断说着感谢，没有人比他更明白这一路走来到底有多么不容易。而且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马季在写这幅字的时候，还遭到了很多同行的阻拦。先生一边写着字的时候呢，手机就响了，拿起电话来，是一个相声界的同仁打来电话，你不要理睬郭德纲。郭德纲这么不好那么不好，您千万不要跟他接触。俗话说得好，是金子早晚都会亮。在郭德纲日复一日的努力下，终于得到一众官方的认可。2023年5月30日，中国演出行业商会发布一则信息，其中德云社大名稳稳写在上面。而这也不是郭德纲第一次被点名领奖了。亚洲最具艺术的奖项艺人奖有30年了，这个奖项曾经颁发给侯宝林、马友友等一批杰出的艺术家。今天呢，艺术协会决定把这个奖项授给我们郭德纲老师。此前郭德纲于谦在国外巡演，而颁奖组直接追到现场给其颁奖，因为这个奖比较小众，有人可能会觉得是个野鸡奖，其实不然。要知道，当时给郭德纲颁奖的不是总领事，就是驻联合国公参，可以说这个奖项的含金量比如所谓的金鹰奖、白玉兰高多了。另外，随着德云社越来越火，也有更多的主流人士纷纷加入德云社，比如说杨建明、刘春山等等。当然，要说最炸裂的还得是袁超。什么工作？在甘肃省曲艺团。啊，你专业的呀？这不是，就是曲艺团吗？也是学员，也是学员。那你这出来团里知道吗？知道。团里说什么了？团里说支持。如果德云社的相声真的难登大雅之堂，又为何会有这么多的人要加入德云社呢？